Action! Action! Wake up to the sound of your fleeting heart. Wake up to the sound of your fleeting heart. When you go, what you leave is a work of art on my chest, on my heart. She went out to the haze in the morning grace. She went out and got lost. 各位应届毕业生，大家好，我是机械系系主任陈永寿。恭喜各位同学即将要毕业，走出这个校门。那也不要忘记，机械系的系办永远是为各位敞开。虽然现在是关门在维修中，那我们新的系办也即将在今年年底重新开张。如果你是留在机械系念硕班的同学，或是博班的同学，你可以在年底的时候来参观我们全新的系办。如果你是到其他学校去念硕班、博班的同学，也欢迎在年底的校庆活动回来参加我们的活动，也可以迎接我们全新的系办。那我们会有一个全新的捐款墙。如果你是即将要去工作的，也欢迎在年底的时候回来，为我们机械系贡献一些心力。那相信从机械系毕业的学生都可以找到一份非常不错的工作，因为我相信机械系的学生在我们机械系都学得蛮扎实的，所以在未来不管在硕班、博班或是到业界，都可以获得很好的待遇。那也希望你们有良好不错的待遇之后，可以有想到回馈我们机械系。那刚刚我有抽到一个题目。好，这个题目是对未来想在科技业发展的机械系学生有什么建议哦？那身为系主任，我希望各位同学不要忘记在中正机械所学的一切，因为我们中正机械学的东西都是很多都是基础，那再加上一些新的一些研究跟发展的东西。那未来的变化是非常快，所以学生希望各位同学们不要忘记你这边学的一些基本功。好，那将来不管这个世界产业怎么变化，你就可以把这些基本的功夫应用在未来的工作上。因为未来怎么变我不知道，但是你在这边所学的才是你最扎实、最基本的一切。那也祝各位同学未来一切顺利。不管是继续在学校念书，或是即将到业界工作，都希望你们都有一个美好的未来。谢谢各位。准备啊，请抽问题。来，抄问题。找到了。所以，我来看看。就是我高中毕业之后，我其实没有直接考大学。我那时候高中毕业之后，我就考了军校，所以我那时候其实考上的是空军官校，而且我是飞行整体，因为我那时候是想要去开飞机，很厉害。其实差异就只是在说你没有近视，所以你就多人家一个发射。那这个就跟一般当兵不一样，是因为你接下来是要念军校，所以当天家长就不能把你带走，所以家长就回头然后就离开。然后你们就会看见家人感伤吗？是还蛮感伤的啦。不过因为大家的状态，那个时候那个状态，然后2次，直到2个月结束之后才放一个长假。那也是在放那个长假的时候，我才真的开始思考说，这个未来的人生到底是不是我要的？那后来我真的让我决定要离开的原因，是因为在我们开学前有所谓的基地开放日，然后那时候我们是小菜鸟，所以我们就会站在就叫大家来最前面。那在我们那个空军官校里面，有一个飞机馆，里面是有机场，因为他未来就是要训练飞行，所以我们就所有小学弟都站在第一排。那我们就亲眼看着 F-16从我们的眼前非常近，那个近到它那个喷射机嘛，喷射引擎，整个地板车就震动了。
对，然后 F16 飞就哇 ，F16 一离开跑道之后直接拉升，然后几乎快垂直的方向飞，然后 F16 飞完之后换 IDF 飞，你觉得IDF 怎么好像飞不动？在那个瞬间，我就思考懂了一件事情，就是说，我认为未来的战争重点应该不是在这个飞行员的身上，未来的战争应该跟人都没有关系，而是在于这些航空机械的设计。所以我就想说，好，我要怎么去改变这一切？所以我就决定要出来重新，所以我才再重考，再回到清大里面去。所以现在可能要跟大家分享人生的阶段，其实不是一定的。当然，我必须说，在重考的那段时间是非常痛苦的，因为在重考，不论你是在高中重考大学或大学重考，你都会觉得好像被这个社会排斥，因为这个社会的氛围好像不太能够接受，没有办法在正常领域正常发展下去。大家都认为你高中毕业就是要考大学，大学毕业就是要考研究所。尤其是你学校越好，你受到的压力越大。但是实际我认为不是这样，除非你很明确的知道你未来要做什么，而且你非常有兴趣，不然我都认为在这个中间应该要让自己在去探索你人生要的东西到底是什么。我应该说，我一直有一个观念啊，我想大家都会思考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可以回到人生的某个阶段，你最想要做什么事情？但是我后来都觉得，其实没有东西没办法改变。我想这是我慢慢的一个人生的体悟。就是当我还很年轻，现在应该还蛮年轻的，元气还在教授以前没错。当我可能还在念大学的时候，我们都会有一些想象，就是说，如果再回到某个阶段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可以改变一些什么东西？但是我后来发现，就是那些我们没有改变的东西。才让我们慢慢可以累积我们人生不一样的想法。再回去之后，那些东西反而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就是说，或者是你再回去之后，你可以调整一些你过往的，比如说做了一些错误的决定，但是你必须要去经历一些你人生中曾经就是经历过的一些更大的经历。OK， 在我念大学的过程当中，很不幸的就是我父亲刚好就去世，所以你如果真的问我说我可以改变一件事情的话，因为他是生病去世嘛，所以这不是比如说 accident 之类我有办法去改变的。也就是说，我如果改变了这个大学中间的其中一件事情的话，那就代表说我必须还要再经历一次我父亲去世的这件事情。所以我后来就想一想，这个代价实在太大了。所以我也一直在鼓励我的学生啊，不论做哪个选择，其实都没有问题，只是做了选择之后，我们其实也没有什么好后悔，我们就把我们这个选择去尽可能的把它做到最好。因为一旦做了，绝对没有机会可以做到。所以，与其说我最想要改变什么，不如说我最想要去享受现在做的这些选择。说归就底，你们在学校练的功夫最重要的，到外面其实科技业更重视啦，就是重新学习的能力那简称学习。那这为什么这样讲？因为工作阶段其实很多时候人家是不会刻意教你，你甚至是用比较隐蔽的技巧，以前在讲偷学嘛，但其实就是一个很隐蔽的方式，透过你自己的观察，透过你自己的手段去解决你的难题，然后找到答案，找到各种管道，你的人脉也好，你的机会也好，所以应该说自学的能力恐怕是你在大学到研究生，你会逐步渐进的脱钩老师的直接的教导。你们培养的能够自学的能力，我想就算你离开了，甚至离开了机械，这都还是很有帮助。它并不仅限于一定要学机械，学东西怎么不能学嘛，对不对？但是学总有个方法，所以我个人认为，这恐怕一定是必须跟着你，跟到你大概你的事业要到一个阶段。有很多东西 AI 做不得好，那些机台的那些操作，甚至我们有很多实作的设计的那些东西，目前为止，你应该庆幸的是，你可以去尝试用 Chat 这些工具，或者是 Gemini 或者其他，你叫他出一张最简单的工程图就好了，你会发现，你会庆幸，它真的画不太好，至少目前为止，这代表什么意思？你的东西目前由于大数据不够多，所以练不起来。
大家好，我是中正大学机械系助理教授林玉成，今天是我在这边服务的第4年快结束了，所以这届毕业的是跟我同时进来的，这是第一个问题。我来的第1年，因为还没有抽到学校宿舍，然后我就在外面租房子，但是后来我们有拍到这个嘛？可以调一下，要我可以可以调一下椅子。好，好，然后再拉回来。好，后来我买这个椅子之后呢，这个椅子是可以把它拉开来做床睡的，所以我就后来晚上我就睡在这里。然后这里是5楼，5楼的边边有一间浴室是可以洗澡的，所以呢，我在第1年的大概11月、12月左右，我就在这边睡，然后有一天晚上我去那边睡觉的时候，大概11点半快12点吧，我们推不开了，我就完蛋了，死定了。但是半夜才12点多了，我要等到凌晨6点嘛。后来它下面有个小气窗，有没有？我就摸摸靠，打得开耶，我就钻出来，要死不死，我那天没有带手机，我就钻出来。钻出来之后，赶快回房间之后，发现钻得出来之后，里面还有东西，我再钻回去，再把信拿出来。然后隔天我就跟西班讲，然后隔天大概没几天吧，那个苏博姐就拿榔头来就是把门上面的那个油压机构把它拆掉的，所以现在那个门就很容易拉开，印象很深刻，好恐怖哦，差点要困在机械系浴室里面，困到7、8点。好，报告完毕。好来，老师学生时代有做过什么疯狂的事吗？第2题。第二题。您觉得机械系学生最有特色的地方是什么？就是昨天踢他，让我觉得非常的印象深刻。先休息1个月再说嘛。然后呢，刚毕业休息这1个月，应该是找最好的朋友。我觉得大学4年你一定会交到不错的朋友。我那时候刚毕业就要去当兵，在当兵前还有一段时间，大概1个月左右。那时候我就跟了我最好的朋友，我们那时候是走了北横、践行然后践行了大概走路花了1个多礼拜，然后再回来，我觉得那个是非常好的回忆然后就待在家里1、2个礼拜，再去当兵。那现在很多同学可能就准备上研究所，那上研究所之前一定还有一小段时间因为大学4年，我觉得是你一定会交到很多朋友，而且是最快乐的时间没有什么利益冲突啦，或怎样，大家都一起出去玩。我觉得我会这样做。然后你回来在郊游或旅行的过程中，会彼此谈未来的这个规划，这个是非常好的，总比在家里吃喝拉撒睡打电动划手机。OK， 大概会这样子。不要急着说去上班就可能去念研究所知道先花大概3、4个礼拜。OK， 跟你们父母亲的期许不会也差不了多远。重点是你要达到这个期许你可能得花一点心思我反而觉得是这个样子这个期许会变成梦想，还是变成实际的可获得的目标？这个差别很大，这个要靠你的执行力所以呢，我不讲说大家未来期许怎么样，每个人自己有心中不同的目的那个目的那个目标，你自己反而是执行力要去努力的。你不能说找他做个那就变白日梦了，没有去实现那个白日梦，每天就滑手机打电动，然后去梦想将来要做什么，那个鬼扯淡。重点是有了这个目标之后，然后你该怎么做，然后该怎么去规划，那是重点父母亲的期许跟老师的期许应该不会差太多，反而说这个期许跟你们有差异的时候，你去沟通而且这期许你觉得是说，对你来讲是对你的兴趣、人生的规划是最重要的。但这个东西，反而我更觉得说你要该怎么去做
就班，那个才是真实的啦。我跟后来就常在每天都在滑手机过日子，那就OK。在公司上班其实都有蛮多不一样的经历哦。老师比较就是说，之前在传统产业，在科技业，像台积电那种研发单位上过有工作过哦，那所以也看过各式各样不同的一个职场的环境。哦，那职场环境的话，其实大同小异啦，那都是人的一个环境。那除了学生，除了说就是有自己实打实的一个实力，就是说你自己的一个在学校学的这些我们说实力以外哈，那不外乎在工作的时候要多尝试、多看，那多去经历。哦，那不一样的经历，你会有不一样的一个感想，那也会有不一样的一个收获。那你说至于科技业，那当然除了我们说自己的一个实力以外，其实另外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说选择哦，因为你要选择一个比较前景的行业或者是说产业，那更重要的是其实是要选择你自己真的有兴趣的哦，因为人生职业其实蛮长的。那在这么长的环境，你会遇到各式各样的一个挑战，那这个挑战你唯一只有你的真实的一个兴趣，然后能够支撑你勇往直前，而且一直有不一样的想法，以至于能够突破创新。所以如果说要给你们建议的话，我其实一路上走过来，就像许多人曾经讲过，其实就要保持好奇心，你有好奇心，那你就可以一直延伸你自己的一个想法。那虽然机械系学的这些学科，那好像有点古典，有点传统，那其实它都是有办法去延伸到各行各业，像现在的一些新兴领域的一个应用。哦，那大概就这样。大家可能会有一种既定的传统的一个想法，就是说机械系好像学的和科技业好像是有一点点落差，但实际上其实大家误解。其实，在工业上面的应用，机械系有蛮大的优势，因为很多东西它最后你的想法，最后你要落实出来。那要落实的一个过程中，那机械系就非常贴近这样子的一个实际上的一个应用哦，因为你很多东西要很多东西它可能要会动，会产品的整个我们说整个设计哦，那机械系它的范围其实蛮广泛的，所以要善用自己的一个优势。那机械系它也可深也可以浅哦，比方说你可能如果你在学习过程中有涉及到一些比方说，因为我们有各式各样的领域，像物理控制，或者是说流体力学哦，那你说控制，那所以在一些电路上面，或者是一些像我们实际上还有光机电哦，这些的应用其实都可以延伸到你现阶段你看到所谓的科技业他们实际上的一个需求。那所以说大家可能会想说，我机械系的背景好像就是在实际上应用，那其实上你是有在工业应用你是有占据蛮多的优势。那举一个简单的例子，你先看看像比方说很多公司的就是比方说他们的方的，那你可以看一下他们背景，许多都是机械的一个背景哦。比方说最简单的，大家都在看台积电的创办人张忠谋，才开始也是机械背景。OK， 不要因为自己的背景，因为要善用自己的背景所学习到的一个优势哦，各式各样的背景你会发挥出不一样的一个优势哦。那有另外一个很好的例子，比方说大家可以去看比方说马云的背景，如果你去理解他的背景，那你就可以知道说，其实机械系的背景你是在未来的一个应用，你是充满了一个优势，因为每一个领域、每一个行业，它其实或者说你每一个背景，你都可以充分发挥你自己的优势，而不会去受限。哦，你只要充满着积极正面的学习，我相信无论是哪一个领域，那它的所带给你的一个收获，都相信都是足够面对未来这种多变的一个环境。其实还是跟刚刚说的一样啊，就是大家从这个学校毕业之后，我们of course 社会对于我们是有一些期待的，毕竟我们花了一些国家的资源。但是我一直认知的一件事情就是，把对的人放在对的位置上，才能够发挥最好的价值。在这个节点，就是我们要去思考说，这件事情对我们来讲到底是不是对的。
有很多人适合念研究所 ，of course， 一定的，因为他们可能在学业成就上啊，或者是在问题理解上是跟人家不一样。但那不代表说每一个人都适合念研究所。适合念研究所的就会把研究所念好，然后去发挥他们的专长。如果不适合念研究所的，其实我们也可以找到发挥他们专长的地方。反而把你们放在研究所里面，硬把你们压成不是的样子，我就会觉得非常的可惜。所以我想我的建议就是大家可以仔细的思考一下。当然我必须还是说，在这个阶段可能来自于家庭的压力，其实也还是蛮大的。所以有想要做不同的选择，最重要的还是必须要跟自己的家人去做不一样的选择。这件事情其实也是蛮重要的。OK， 非常恭喜这个大家奋斗了4年啊，能够顺利在今年啊，应该大部分啊能够完成学业。那祝你们这个前程似锦啊，花团锦簇，能够未来过个这个好用又好看的生活。你们的人生未来掌握在你们的手里啊，然后人生就是不停的战斗，现在放弃的话，比赛就结束了。如果我工作快4年快结束了，要说我心中最诚挚的祝福跟建议的话，就是希望你能够好好的读书，这样好好的读书啊，读书是自己的事啊。然后进程的，就是说所谓进程，大概就是最近毕业后的1-2个月，你可以好好休息一下，不要天天在家里玩手机，然后吃喝拉撒睡打电话。那个时间都过了，就如同放暑假之前，大家都有很伟大的计划，说我暑假干什么，那暑假结束的时候才发现什么都没做啊，所以我会鼓励各位35同学这个可以好好的去从事一些健康的活动，所谓健康就不要太危险好好趁这个机会大家聚一聚聊聊彼此之间这样的梦想然后你也可以听听人家的梦想，看看人家是更适合你想对你是更好的，这是第一个这是进程的。然后呢，也利用这时间好好把身体练一练，只要当一个话。那研究所的呢，你也不用急那研究所的那就开始变成我们讲的中程的中程目标所以你要建立短程、中程、长程目标。长程目标是你梦想将来想做什么，中程目标是要达成这个长程目标，那个中间的过程中你该怎么做。OK， 那这些目标还没定的同学，一定很多还在考，还在盲目的看同学做什么，他就跟着做什么的。这种同学，你利用这机会好好跟同学聊一聊。OK， 我觉得这样子把你赶快的短、中、长程目标做下来，否则你每天会不晓得该怎么惶恐，然后就滑手机，然后时间就过去所以大概是这样。OK， 然后有空了同学会尽量参加千万不要因为我过得不好就这个不来参，就是不要去参加，我觉得这样不好然后同学毕业之后最好成立有一个比如说 LINE 的群组在 LINE 的群组里面这个每个人因为千万不要谈政治谈政治绝对吵架OK所以我会建议里面，而且千万不要在上面大发自己的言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立场，尊重人家的立场，看你有没有这个 EQ有些同学看到政治立场不一样就退群那这种人退群就算了，不用去理他，反而是在这个群组里面主要是维系大家的感情，你要的是大家的感情这个留存下来的这个大家的大学4年的这个情谊，而不是这个政治立场，那政治都是骗人的，我可以这样讲每个政治人物都是有他的目的OK， 大概是这样，好好成立一个群组，然后呢有时间做潜水族都没关系大概是这样子。OK， 好。最后大家离开校园的一个前夕，然后那对未来有充满着新奇的一个期待或者是不安那就像老师在课堂上面讲的，那其实你不外乎就是多做、多学、多尝试那课堂上面教的其实都很有用只是说你要会用你要会用那未来的一个变化其实相当的大那它不是像大家既定的说有工作，然后它的变化其实有很多元很多元。那这个中间就是最重要就是不断的累积自己的一个实力那不断的去尝试那这样就像前面讲到的就是保持着好奇心那一直勇往直前，那还有各式各样的一个可能性那只要你不放弃，那你就一直会有机会，会有希望那就这样最后祝大家学业顺利，
那以后的career发展也一路顺风，一路顺利。我希望大家毕业后都可以过得很顺利、很开心。读研究所蛮棒的，大家努力加油。我觉得大家都很厉害，而且都可以达成自己心中想要的目标，都很强。希望大家毕业以后可以常找我吃饭之类的，或者大家还可以出去玩。希望大家都很有空一起出去。林依晨老师不要再当我公诉了。林依晨，你不用去公诉吗？加油啊！撑过这段时间。大家毕业快乐，未来在研究所都顺顺利利的。祝大家毕业快乐，前程似锦，有一个美好光明的未来在。祝大家红尘万里，然后毕业快乐，然后持续精进学业。会不会失业的？祝大家毕业顺利，然后继续在学业上深造。毕业快乐！然后机械师4年非常辛苦，但是因为有大家，我过得非常开心，很舍不得，拜拜。祝大家毕业顺利，然后有研究所可以赶快毕业。大家毕业快乐！就是我是转系过来的，那就是感谢大家一路上的帮忙，然后让我可以跟你们一起准时毕业。然后大家可能进研究所之后就各奔东西，那希望未来有人再相见。好，可以再读博士吗？不用了。我今天去脱队，因为这个太难脱了。然后校长就问我说，是不是因为机械系很难脱？只能说2个字，超级难读。恭喜大家都要毕业。祝大家未来都顺利。爱你嘞，我要去嫁人，我要申请家人。要嫁人了呀。老师，你无要教？哎呀，因为你拢无认真。我们没有。你要说我会想你们。我其实不会想你们。都录下来了哦。不是，我老师。我还可以吗？可以。上去。